花盛開嘅瞬間，捕捉那沒凝結喺空氣中嘅靈動生機。主石帕拉伊巴宛如森林深處的一潭湖泊，色澤濃郁且靜默奪目。慈禧以專業嘅色彩搭配，優雅地勾勒出呢座秘境嘅生命律動。沿着湖畔漫生嘅呢片繁花，摒棄了繁瑣嘅金屬邊框，巧妙地運用唔同切角形狀嘅彩色坦桑石與鑽石，譜寫出動人嘅色彩交響。紫藍交織嘅旋律如花卉盛放，每一道切面都折射出夢幻般嘅晨曦微光。光影交疊間，蝴蝶嘅身姿如詩般悄然躍現，身姿曼妙，翩然穿梭於五彩斑斕嘅寶石花叢中。虛實相生嘅細膩設計延伸至背面，以利落流暢嘅金屬線條勾勒出羽翼翻動嘅姿態。每道微小嘅轉折都精準捕捉咗疊影嘅瞬間。整件作品承襲咗自然嘅浪漫基因。呢座繁花盛開嘅秘境，隨蝴蝶翻飛嘅訊息，永恆地縈回於心前，以慈禧設計將瞬息萬變嘅靈動化作不朽，彰顯出既優雅且富有詩意嘅藝術靈魂。